大家好，今天也没有出差，然后也没有干活。俺媳妇看我最近也比较辛苦，今天下午给我联系一个牌车，打半天，确实挺美的。平常的话也就不打牌，也就过年的时候会跟朋友们坐一块玩玩。但是今天下午打一下午，感觉确实美得很。俺媳妇腰还不得劲，然后还领着孩子。今天晚上呀，我也得好好领着孩子，让俺媳妇歇歇。咦，这饭都做中了。我给你打多少遍电话，你咋不接嘞？那碗里也有个度吧？我天，我这饭都做中多长时间了？哎呀，那不是人家不骑车，咱也不好意思说。好赖这个牌车还是你给我联系，是不是？那不是你想咋蒙城里天天说我比较牛啊，比较牛啊。哎呀，这做啥饭呀？面条喝不喝？喝嘛，那咋不喝嘞？我都打半天都饿了。喝也没有你了，情不中了，情愁了，是不是？你说啥？哎呀，那一会儿不中，我再吃点别的吧。你看着再弄点吧。你看给你打电话打多少遍，你咋不接？我都可服气。哎呀，开个静音，辛苦啊！今天晚上我领着孩，然后你好好歇歇，中不上？看这腰还不得劲着，然后还给我联系牌车让我去玩，哎，可着心疼我呀。我会心疼你，我是最坏那个人，我会心疼你。咦，看你说呢，这给咱拔来不是？啊，中啊，好。俺这里这场雨下的时候还不短哩，你看河里边都现在已经水位上涨了。是嘞，昨天晚上都开始下了，一直下到现在。啊，水都成黄的了。其实这场雨我觉得下挺好的，这会儿正是花啊啥都开的时候，一场及时雨也算是吧？是嘞，正需要这个水。好长时间也没下雨了，咱这儿。没有，最近一直可干。而且你不知道下雨天睡觉可美。今天下午我带着孩子搁家睡觉，他一人睡了好几个小时。你平常带的时候不就最多睡2小时啊？今天俺村2点多也睡到了5点多，是不是啊？那他今天晚上肯定就该瞌晚睡了。那没事，今天晚上我领着去。今天我也放松了一下午。这成天不打牌不知道，这一打坐的就是怪美，是吧？时间过得怪快。快得很，感觉还没有开始嘞，都结束了。不过咱偶尔娱乐娱乐，还有正事要干。不过今天下午你说，赢了5块钱，他们打小都是1块5毛嘞。中啊，只要是不输都中。赢5块钱也可以了。放松也没啥。就是嘛，看那水。那块跑出来，你找咱俩的，看，给你。走，回去吧。下雨天，俺这鸡窝最烦人，给俺这门口恶净屎，那墩上都净屎了。哎呀，烦死了！这喂鸡子就是真烦人，不喂吧还想吃自己家养的好吃。你赶紧去搞点饭吃吃吧。中啊，你那有不是买有那个酸辣粉吗？中。酸辣粉涮中。那你去弄点吃吧。弄啥他们都开始吃着的。灿晨不吃了饭，灿晨。他刚才一个吃的包子，他也不咋饿了。那你去你弄吧。你弄点赶紧吃吧。好了，家人们，咱们这期视频就到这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